欢迎来到张小琴厨房。过年期间，我们吃了很多油腻的食物。今天呢，我就想来做一个清淡的这个韩国豆腐煲。那我今天去了韩国店呢，买了一些小菜，买了这个粉丝、豆芽，还有这个 kimchi 这个黄瓜。那照理讲是应该要买 kimchi， 就是那个大白菜，但是我们家孩子又不吃，所以我就买了一些这个黄瓜。那会用到葱姜蒜，会用到一点点油去把葱姜蒜爆香，还有这个酱。但是如果说你不愿意吃油，根本就不用爆香，直接放到锅子里头也可以。那我会用到的这个，我今天要做的是鸡块哈，鸡块这个豆腐煲，我用的是这个 Tyson 的，然后用了鸡，我也买了这个鱼饼，还有这个 seaweed 的哈海藻。那但是因为孩子们也是不吃，所以我这个等一下呢自己放到我的碗里头。那会用到豆腐，然后呢最重要的还有我会用到这个鸡精哈，这个又是那个有机的这个chicken bouillon。那然后呢这个 sauce 我买的是这种，它是 mild 的，是微辣，但是微辣还是很辣。所以说，除非您真的吃得很辣，你再买 hard， 不然的话就买这个微辣的。那现在呢，我就把这个葱姜蒜跟这个酱去把它爆香。锅子开起来，把这个油倒下去，然后舀2瓢这个酱，黄瓜也倒一点下去。好了，现在可以加水了。然后就把这个鸡块可以放进去，那个鸡块也是熟的，所以也不需要煮得很久。加点醋，加点糖，鸡倒下去，鸡精加点水，鸡精加水倒下去，加点黄豆芽。如果要放鱼饼，现在也可以放鱼饼。然后把豆腐放下去，大概煮个10分钟，让它收水，然后这个味道可以进到豆腐里就可以了。这个味道都已经出来了，实在很香。我尝了一下，也很好吃。这个韩国鸡块豆腐煲做好了，来们尝一下。Actually very good. 真的哈，真的好吃，真的好吃哈。Wow, very good. 这个韩国的鸡块豆腐煲。